以呢，他们这一次想要用这样的方式呈现呢，其实要告诉大家呢，其实生活当中有很多东西呢，就可以敲打出声响，也要呼吁大家要更珍惜环保哦。所以呢，他们今天带来的演出呢，也是用他们平常呢就有排练过的这样融合，这样今天带来的是筒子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待会呢，请大家拭目以待喽。今天带来的曲目是 Noise Song， 然后呢，我们要请问我们的大吉大利乐团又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哈，好，让我们掌声来欢迎我们的大吉大利，请计时。
谢我们的大吉大利所带来的精彩的演出哦，相当的特别哦，使用的乐器呢跟一般人都不一样，对不对？随手都可以取得的这样的乐器哦，相信在生活当中呢，你也可以创造出这样的乐趣哦。接下来。